您是否想学国画？但由于画画工具多，不好买，不好带。您是否想过要参加一些培训，但又没时间，或者培训费用太贵？今天我们就为大家带来这套龙绘宝工具箱，方便您画国画、学国画。龙绘宝工具箱包括14种、21件国画工具，现在订购赠送国画技法大全，包括多位大师实战视频，可以满足从初学到专业大师的各种需求。套装外部采用中空吹塑工具箱，长47厘米，宽33厘米，厚11厘米。龙绘宝工具箱采用加厚型吹塑材料，实现所有工具定点定位存放，抗摔防水性能好，保证全部产品安全到达您的手上。人性化皮手设计，方便携带，内部包括全部毛笔十支。其中1、2、3号皮斗笔各一支，大中小白银各一支，花枝翘两支，小衣纹两支，基本可以满足各种情况下作画的要求。螺纹燕一个，青花小笔洗一个，笔帘一个，笔筒一个，墨汁一瓶，刻花正尺大码两片套，七座的笔架一个，书画毡调色板各一个，整套产品齐全，整体重量约 4.5 公斤，是国画爱好者的首选套装。随工具箱我们会赠送国画技法大全移动硬盘版教程一套，全套教程是目前内容覆盖面最全面、最丰富的国画教程。无论您是国画普通爱好者、初学者，还是培训教师，本套教程都是不可多得的提升必备教材。里面详细的为大家展现了各种国画的技艺技法，全套教材以视频为主，总时长超过5000分钟。分为人物画、花鸟画、山水画三大类，每一类中又各分为工笔和写意画两小类。无论您是才入门还是精通国画，这套龙绘宝一定可以让您享受国画带来的无穷乐趣。全国统一咨询订购热线400-025-0245，或加客服 QQ4694-7188，也可以编辑短信101加姓名加电话加地址发送至18201847188即可完成订购。好的，这个时候啊，基本这个鸟呢就画完了啊。这个画呢，这个下边是用芽绿染的啊，就是藤黄加花青啊，可以少加一点赭石，加赭石呢发暖，如果你要让它发绿呢，就加一点淡淡的，加一点石绿，少加一点啊。然后呢，就上面勾这个用浓白粉勾这个花金啊，这个上面一道实的，一道虚的，一道实一道虚的勾起来啊。这个先用花托啊，先用藤黄白粉染，在这面呢，我用那个淡绿染了一下啊，把这小黄的空出来。这个中间呢，还可以填点。加点淡淡的石绿啊，填上的，然后点个白点或者点一个绿点都可以啊。这个荷叶呢是用花青啊控出这个线的两边的啊来分染啊，这边呢亮啊，这边亮这边深，把这个盆的感觉画出来啊。有的时候这个这种叶子起伏折叠的地方呢啊，叶子深一点啊，像这个地方深一点。完了，这个盆呢，整个的同染一下，是吧？从这儿放了颜色油，往上同染，同染完了以后，整个照草绿，啊，照完草绿呢，就是这个这样的效果，啊，也可以黄一点，也可以蓝一点，啊。下面这边点点写这个浮萍啊，浮萍呢是点的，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啊，调一个啊淡草绿啊，淡草绿上面呢。哎，可以加一点赭墨啊，加一点赭墨在里边，
放在你比如我这不太匀这个地方啊，那么我就哎放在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点到这儿呢可以染，就衬托这个啊，衬托这个花瓣这点啊，把这花瓣拖出来啊。比如一个呢，一般这个浮萍下边有根儿，它是一组一组的啊，它可能呢是吧，这一个，那么这有一个，这个呢是它的心啊，就是等于这主筋在这边，现在是下边长的一组，所以有时候可以啊画三个啊四个一组，这一组呢聚一下啊，把这个不匀的地方可以把它挡住，在这个地方呢画几个啊，这个衬托啊前面的白花，让白花显得更白一点啊，这就是点的法啊，也叫点染，也叫啊一个笔点，你要是没有把握啊，用两个笔接也可以啊，就一个笔啊，比如说赭石赭墨，一个笔草绿，这两笔啊一起接啊，有些大的啊把这个白花啊衬托得更白啊，增加对比，也把你这个水染得不匀的地方呢也遮掩一下啊，叫藏拙或者遮丑啊，这个每个叶子呢它颜色可以变化啊，不一定都是黄，也不都是赭啊，这个小叶啊在这个水面漂浮着啊，浮萍啊有好多种，有叫星，有一种呢草头一形字啊，还开小白花啊，有的呢叫纯啊，草头一纯字，纯菜啊，也可以吃的啊，点下这个东西。在最后的时候呢啊，还要画几根这个啊草啊，这个草我们大家还要用勾线笔啊，蘸浓的花青啊，很深的花青啊，在花青在这儿呢它起黑的作用啊，你看这个地方比较，如果不加草的话大家可以比较一下啊，它比较枯啊，比较简单啊，不太像，那么加了以后呢感觉丰富啊，感觉像更真有真实感啊，这个勾的时候啊这个要有力啊，基本上从上向下啊一笔写下来啊，比如说啊我勾几根啊，这笔瘦一点啊，一直送到家啊，勾的时候呢两笔交叉，在下边交叉，不要在这儿交叉啊，就在下边啊，比如这两个笔啊交叉起来啊，也可以折下来啊，握下来，然后从这儿再一个交叉出来啊，再一个小的，比如说啊，这样呢有这么一组，这个跟我们画兰花啊差不多啊，然后下边就是交凤眼破凤眼啊，这等于是一个凤眼，我再破它一下啊，这就破凤眼了啊，那么这可以画两组啊，就我们这儿有一组啊，再加一组啊，就有长有短啊，有大有小，有的是半截，那么在边还可以露一点，有的呢不露，下边聚上边散啊，两两交叉互相破啊，这样不要三笔，如果这个不短了不能再加再长，那就变成三个交叉，三个交叉呢比较突出，让人觉得特别觉得啊别扭啊，所以我们一般呢就是两笔交叉比较好看啊，三笔交叉的机会不多啊，比较偶然才有三笔交叉，交多了以后像篱笆啊，会说你画的这草怎么像枝篱笆一样的，很多很多的，这是附带呢，这是先染的水啊，染水的时候呢可能也是薄薄染一遍两遍让它染匀，也为衬托这个白花是吧，这花让它更白一些啊，这个画完呢是这样一个效果啊，这个催染画法呢我在这技法书上啊有一个这样的图啊，它是飞的啊，大家可以参考，就翅膀张开的时候啊分染呢这同染的这个状况啊，这幅呢有个小扇面啊，这是我画的有点调子的，那么在这个时候呢我就把这个翠鸟啊就更蓝了啊，以湿青色为主，这腹部呢
就在这蓝调里边就变得紫啊，先是把这个赭红的变成了淡紫的调子啊，这感觉是整个是一个啊，好像傍晚啊或者夜景啊这种感觉啊，在小北子上下边是有睡莲的叶子啊衬托着。那么这两幅大家看这个色调完全不同啊，这就是啊绿蓝的调子，那就是一个绿的调子啊。这幅画的时候呢哈、啊、就是墨谷啊，就是墨谷的。那么这个翠鸟呢，我参考了那个摄影啊，使这个能暖对比也更强啊，这部分褶里边加了黄了啊，这里边啊石青啊石绿啊都是调这些颜色，不是纯的了啊，大家画的时候啊这个可以变化啊，就是说基本的一个方法啊，再加我们不断的去观察生活，再不断在艺术里边去变化它啊，从传统的这个出发，再加上我们的色上一些新的探求、新的变化，所以每画一次鸟的话呢，都有些变化，这个面貌风格呢就会有些一个新的这个表现啊。这个翠鸟啊，这一节课我们就上完了啊，希望大家回去好好做一下作业啊。